搭了这样一座便桥是方便大家通行，但是台中大雅区这一座不一样，因为它桥面硬是比路面高出了85公分，当初花了86万建造，让居民上下桥却感觉很不方便。居民质疑说这设计有问题，市府解释是为了配合疏浚计划，还没有正式启用，未来还会花钱修改。但是完工之后至今2年多了，都没有相关的补救措施，居民觉得简直是浪费公帑。还管为了过桥，手脚并用，吃力爬上将近成人腰部高的桥面。台中大雅区这座桥比路面高足足85公分，附近民众简直傻眼。这是有啊，我甲讲的，安尼是等做啊，管是要安怎过啊？人伊就讲照设计图做啊，啊做都做好呀。台中市政府2年前进行防洪施工，结果把桥盖得比路还高，行人经过都要用爬的来过桥，车子更不可能开得上去，鲜少有人使用，沦为蚊子桥，却成为外劳半夜群聚饮酒作乐的热门景点。哎，迄拢山下拢无人咧出入吼，啊一挂外劳的拢来遮饮酒，啊饮饮咧大细声，阮遮暗时啊拢有听到啊，2、3点你甲想咧。民众看不下去，向市府反映。台中市政府解释，这座比路还高的怪桥还没有正式启用，未来还会修改。但当初花了86万元建造，完工后至今2年多都没有相关的补救措施，让民众痛批政府浪费公帑，没有下限。记者谢宪忠、杨清源台中报道。